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剪指甲三件套，有指甲钳、磨甲器和剃毛刀，还有他们最爱的小鱼干。我看剪指甲了，剪指甲了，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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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开心开心了，我们剪指甲。很色彩。哎，你这个手一直推开我干什么？你这手走开，你这手走开。你这个手走开，你这个手走开。好吧，我就剪一刀，去剪一下。哎，祖桑，把我推开。又，很色彩。你难逃啊，命运的魔爪。你已经被我抓住了，我看先说，哎呀，叹气，叹气，说话，哎呀，就剪一刀嘛，剪一刀，哎呦呦，好惨了，好惨了，哎，你看，哎，剪掉了，哎，你看，剪掉了，哎呦，再来一下，再来一刀，再来一刀，再来一刀。再来一刀，不疼不疼啊，欧卡不疼，乖，醉过了，欧卡醉过了，欧卡醉过了，好吧，连哄带骗的再来一刀，一直推开我，就一下，就一下嘛，轻轻的一下。来，害怕死了，就一下，你看今天好乖啊，今天好乖，小羊。手，你都剪好了，剪好了呀，两只手，剪好了，干干净净，多好啊，挠人不疼，好乖啊，好乖，来，爸爸给你吃个小鱼干，喵，乖了。吃下去。
好嘞，客官啊，给你剪好了，怎么样，满意吗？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四个手手，看看，漂漂亮亮的。今天表现怎么这么乖啊？来，小鱼干，给大家看看剪下来的指甲，光荣负伤，可以报工伤吗？不可以。剪完了，剪完了，不害怕了，不要生爸爸气啊。